少是我身上这件牛仔短，它算裤裙，这样就是比较个性刷破一点的那种风格，而且它是刷的比较浮夸一点。然后给你们看一下这个细节，这一款是做单扣，然后拉链，然后它比较特别就是它两边的那个设计是不一样，这边是做比较个性刷破一点，然后是边边都有点抽虚虚，然后这边就是直接把它割破这样，然后但它就是它割破的地方是完全不会让你曝光的那个这个长度，因为你们不用担心里面有一件短裤，然后这边都有那个割破啊刷破这样，然后给你们看一下就是它里面有内就是一件这个内搭就是裤裙，它其实是裤裙设计，然后是不会那个曝光露出来的那个长度，这边也不会露出来，所以你们不用担心。这样，那刚好露出拍照露出这一只腿，会显得腿很长，然后又比较舒适一下。